那从这一些，大家就可以理解到，这一场2024的关键战役对国民党来讲，它有三个思考盲点。第一个，大位之争，想要胜选，必须非常拼命。所以呢，这个只有听天命，看看能不能选得上。第二个就是区域立委，他要不要进人事？进人事就是说，原先国民党的优势区，看看能不能扳回一城。就是明明是国民党的优势区，因为分裂而造成了三角都、四角都或者多人混战。国民党的原本笃定当选，但是因为其他派系的搅局，让这一席落选。